这么像艺术品的法式千层酥，你们没吃过吧？挤上满满的开心果奶油和新鲜草莓，每一口都是幸福暴击，而且居然还有香菜口味的。太卡好，爱嘿美森，今天来找白面书生吃千层，来看看这么美的甜点到底是怎么制作的。先在灵魂主体千层酥饼上挤上海盐焦糖卡斯达和巧克力鲜奶油，再放上苦甜巧克力布朗尼，这岂不是叫巧克力控直接原地结婚吗？喜欢吃酸甜柠檬派的，这款香榭大道绝对是你的菜哦。在这个冬季怎么能够没有这款带有开心果香气和草莓酸甜的开心少女呢？各位，如果你们敢吃香菜，这款梅森推荐给你。香菜和花生卡斯达的组合可以说是非常的麻吉哦。梅森今天吃的这几款哦都是热门口味哦，而且他们的酥饼是越咬越香，在口中的浓郁感一直喷发，一不小心就吃光光嘞。听我说这么多，还不如你们自己去品尝，快去白面书生吃吃看又粗又长的甜点吧。Thank you.